今日如此炎热，怎么不卖冰沙了？嗯，一言难尽。谁允许你吃西瓜了？你干什么？西瓜也不给我吃，冰沙也不让我吃，你想让我中暑热死是吧？西瓜性凉，同冰沙一样。你啊，自己来鬼水都不知道照顾好自己。这位表哥。 如果没别的事情，我先带我家娘子回家吃药。我，丽花，你放我下来，你放我下，快放我下来！我是你的夫君，想做什么就做什么。 把药拿进来。这什么鬼东西啊？你不是说是药吗？这是药吗？这是我特意为你熬的鸡汤。你这鸡是被毒死在汤里的吧？别瞎说。补身子的，赶紧喝了。